这一次大家这四个人大概都围绕着一个庙宇啊，有关镇头，有关民间艺术的部分在衍生出来的创作啊。来这边就是定了一个很长的画布，大概就是2米2高，10米宽，这样的一个比较巨型的画布，希望用以前那种画壁画的方式去探索这个画法里面可能还延续到的还有创新的部分，这样大家各有所长嘛，我自己就是会用一些宣纸，包括书法、文章，类似刚刚比如枪丝安尼啦，加一挂画图的部分，就一直彩图啊，就去画安尼。啊，所以登出的时阵应该会有一挂跟所谓大家在谈的现代艺术又回到比较古老的技法，然后再跳回来看这件事情。我是期望是这样子的一个东西这样。最后有一个围绕一个主题啊，都跟他在做酒安尼啦，哈，建教做教的概念来，让这一个整个创作有一个集中的意识在里面。